头城大坑海边有燃烧金纸的灰烬，这是因为有庙宇举办消灾祈福活动，在海边露天燃烧金纸，被民众发现向环保局检举，依照空气污染法开罚。本局于接获陈情后，立即派员于约下午2点45分到现场稽查。那现场当时有庙方办理宗教活动，大量焚烧金纸，导致空气中有大量粒状物污染的情况。那该行为已经违反空气污染防治法第32条规定。那本局将予以告发，那后续将处以1200元以上10万元以下罚款。此次活动燃烧的是补运金，所以数量较多。而环保局提倡金纸减量烧，建议宗教活动有需要，可以将金纸送到焚化炉烧化，降低对环境的影响。本局有持续推广低碳祭祀，那呼吁大家可以减量烧，或者是可以送至本局焚化炉专用炉口烧化。那如果经本局查获现场有大量露天焚烧情事，并造成空气污染的时候，仍将依违反空气污染防治法规定开罚。呼吁民众除了依宗教习俗活动时，也可以一并爱护环境品质。举办活动的庙宇在海边露天燃烧金纸已行之有年，也是庙宇传统，而且是向神明请示过的决定。对于此次被开罚，是否会改变焚烧地点，仍要请示神明再决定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。